一起看璀璨烟火，想和你去世界每个角落，哪怕风雨。好的好的啊，真美！看，真的。进步了好多。让让，你英语考了95分，这一次试卷这么难，及格率只有20%。我刚才听他们说啊，就这次这种地狱难度，有一个人英语竟然考了137。我觉得每次能进步一点就已经很好了，你不用管那些丧心病狂的人。真佩服你，连自己都骂。我看这次大家考的都挺好的，咱们暑假去白川吧。白川。阿让，妈妈不是不让你跟朋友出去玩，但是你马上就要上高2了，而且你这成绩，就拿你这次期末考试来说，英语才考了95分，你知道高考的时候1分差距有多大吗？之前来江怡也是你说，只要来这里就会好好学习，这边会更专心。现在看留在苏阳多好。哎，姐，这次考试难度大，阿让这成绩算是不错的了。但是陆里的英语成绩无论难易，从来就没有低于过130，不能因为卷子难就降低对自己的要求吧？自从来了江怡，没有退步过，而且我对虾过敏。我能不知道吗？我刚才就说你成绩，我给说忘了我。你吃点别的，吃点别的。哎，快，吃饭，菜都凉了啊！姐，其实我觉得小孩子呢，出去看看也没什么不好的，而且这不刚考完试吗？他们也是为了去那边看看白川的大学环境，好让自己啊回来以后加把劲儿。你这做舅舅的也不能总惯着他。听你舅舅的。还有1个小时就发车了，让让怎么还不下来？不会被关家里了吧？哎，又或者，他昨天晚上就被他爸妈偷偷带回苏阳了。那我们把车票改到苏阳吧，反正去哪儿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咱们整整齐齐的。哎，佳佳，不用改了，他来了。找身份证耽误了点时间，不好意思啊。哼，借口，绝对是借口。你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在家偷偷造型？哎，我们沿途的那趟火车不仅有湖泊，而且还有平原，可好看了。相机都带了。哎呀，去火车上聊吧，快来不及了。你还等什么？走，出发。等等我呗。哎，这。来吧。谢谢。天晴口外里有一片白云，映入了我眼帘，就像你一样纯净。对吧？哎，蔚蓝色是梦境，化成的漂流瓶，带领我向你心里慢慢靠近。来，准备3。风思念的声音一定能感应，才会在我们头顶凝聚成一江凝。在地球某个裂缝，有片平行时空，那里有我们最美的光景。我想陪你一起看璀璨烟火，想和你去世界每个角落，哪怕风雨再多，我们一起走过，人中突破，这也是另一种景色。想陪你一起去角海湖泊，想和你天涯海角都不分割，看那满天星河，我们时间还多。